喂，请问叶启田先生在吗？在，请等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喂，哎，看一下，启田兄，韩国瑜。哎，启田兄，韩国瑜啊。哈哈哈哈哈！我来讲，我今晚网络直播哈，因为明天就要民调了，现在还有很多人想一下这个民调的美感在哪里，所以我们在网络上就要跟大家来讲一下，那把你特别选出来。现在我右边是我们立法委员许淑华，大家好。他假装他是民调公司哈。启田兄，你试试看，你会不会回答这个民调？明天就要开始了，你等一下哈，来。好，你好，我这边是民调研究机构的电访员，我想要跟你做个电话访问，请问你几个问题啊？请问您的户籍地设籍在哪一个地方？我在土城。新北市。好，请问一下啊，目前国民党当中有要参选明年2020总统的有朱立伦、周锡伟、张亚中、韩国瑜跟郭台铭这5个人当中，请问你会投票支持哪一位？1. 朱立伦， 2. 周锡伟， 3. 张亚中， 4. 韩国瑜， 5. 郭台铭。当然是韩国瑜啊。好，那请问民进党的蔡英文、无党籍的柯文哲以及国民党的朱立伦，请问您会投票支持哪一位来做总统？那可能就不投了。好，那个大哥，我在这边再跟您报告一下哈。如果呢，我们听到这个各种组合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像您刚刚回答的不支持，我们也可以更简单的说唯一支持韩国瑜。虽然名字当中刚刚的问卷没有出现韩国瑜，我们也可以这么回答，这样更简单，对不对？对。哎，好。通过第2次了，我可以说我要唯一支持韩国瑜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但是户籍地还有基本的资料，比方说学历啊，还有的年纪，这是一定要作答的，大家不用紧张去抢答哈。好，那叶大哥，我可不可以在这里有一个不情之请？我知道你跟市长非常要好，而且从他高雄市长参选，您都特别来这边义演义唱哈。那我可不可以请你免费的为我们所有的听众朋友唱一段好不好？是叫我在这里唱歌啊？唱给所有我们的听众朋友，我们市长支持者最爱听你唱歌了。好，可以啊。那爱表酱牙好不好？明天就要爱表酱牙了。真的在这个时候，就是市长真的要变了谢谢。我在外面都有听到贵党一些上层都说做事有点不公平。但是也了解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对，韩国瑜就是韩国瑜。是，谢谢启田兄，已经来领导我们台湾。谢谢启田兄，谢谢了，好。庆姐，弥补过去几位总统没有做到的。好，谢谢启田兄，谢谢。还没有唱歌哎。哇，歌唱的真好。你心口必须你不呼吸呼吸海文来点三分听众爱拼才会赢。谢谢启田兄，谢谢哈，谢谢啊，好，谢谢啊，启田兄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好，我们再继续打电话，谢谢启田兄，好，谢谢，好，再见，谢谢，好可爱哦。不晓得他是不是正在洗澡，一边洗澡。会不会触电？
谢。